这样，今天退潮了，小胡等一下要过来，然后我去那里抓螃蟹。行啊，那你最安全了，我等一下还要去捡美女。那行，我现在去换衣服。这里哎呦，你跑啊！咦，哎呦，你跑啊！你跑的，对。哦。哦，这里3只毛蟹的。甚至报告，这里，好大一个螃蟹，这里，no， 是刚跑出来，哎呦，这个大啊！怎么我走过去没有看到啊？他刚刚在洞里面，我过来的时候他钻出来了。大这里条虾的，草虾，看到没有？两个眼睛红红的。你跑啊！哎呀，哎呀，我赶来呀！哎呦，这个大了，赶住10条了。不知道他在那个洞里能不能抓得到？哦，我跑进去了。过冬这里有。哦，这里一只。你跑啊！我跑啊！哦，这里一只。呀！哦，这里有2只，今天怎么都是母蟹啊？看到没有？哦，下雨了，回去了，都没有抓到多少个。这位小胡他们过来没有？还没有啊，抓到没有啊？抓了几只螃蟹，10多个土雷。哦，这么大个，够煮粥了。来，我去洗，你来炒。哎呦，还想咬我？哎，静姐，豹哥呢？哎，小红，你们来了，豹哥去洗澡了，您先坐会啊。行，那静姐辛苦了，我在那里坐一会儿啊。捞一点出来煮粥。胡椒粉，蚝油。好了，你吃了。过分了，我叫你带我去，结果你自己去，有什么用嘛？那我不是白来了啊？等你来都涨潮了，还有螃蟹抓肉，来试一下这个粥。好，这样吃啊？快点来了，快点来了！来，要不这样嘛，你在这里多住几天嘛，就连续带你去几天。不，我都没时间了，我今天就特意过来找你玩的。那你们下次要早点来了。那我下次来提前跟豹哥说，不能临时的。来，我们干杯！好，来干杯，干杯啊！